镜头来缅甸，缅甸这两天真无平静。伫北部的克钦邦有一个难民营，拜一日半暝啊，那亲像是予军政府攻击，上无有造成29个人死亡。伊那伫缅甸的南部，是因为落大水雨，已经落几落天啊，当地做大水，一寡人家厝拢予淹了了，即马造成20,000人有路无厝。涂骹满满是防炸海插头，民众和物品散个规涂骹，边啊也有爆炸了后流落的大溪洞。缅甸北部克钦邦挖进中国边境的一座难民营，七到暗遭到攻击，营地内的学校、教堂、甲大量民居都红山作平地。这场攻击至少造成29人死亡，罹难者拢是平民，其中10多人是囡仔，另外还有超过50人受伤。因为难民营所在地点由反军政府团体掌控，反对派人士甲英国驻中共大使馆认为无影响，都是军政府，也毋过军政府反控。民兵渡船的炸弹引起爆炸，才造成不可民众死伤，也毋过无提出任何证据。在地缅甸南部受大水侵蚀，当地礼拜日开始连日落大雨，引起严重水灾。上加大城江江附近的佛告寺，街路被水淹，水深到腰，早就计划撤离的民众爱冒险绕水行，甚至有民家一楼被水淹去，居民只当地关的所在等待救援。敢上屋里，敢上屋里。好，你老爷面啦，他看，老爷面啦，看不着，我嘛着。哎呦，你老婆干的，干了半了，怕嘛不热，我不管着不搞，人家爱干的着。哎，我嘛热，热我供那点你呀。不要你呀，明天呢，该在有多，该在有多，该吃的也拿不着。哦，着，没有说过个，你把钱要给我过来呢。缅甸雨季一定出现大雨，也毋过不过伫24点钟内落达到200毫米的雨量，创下10月单日雨量上悬纪录。缅甸媒体报道，不过市已经有约20,000人因为大水有家无厝，附近的江江北部有4,000多人被疏散。缅甸为7月开始就连续发生大水，包括洛开邦、克钦邦、克伦邦等9个邦甲地区，拢经过大水一库。科学家指出，受气候变迁影响，当地未来恐将会出现更加激烈的极端气候。公司新闻，请问。